你，还有你，你多久没剪了？可以头发这么长，这个哥们，半年而已。你是怎样寒窗苦读哦？练留长发。兰克老师，哎，他今天要就做怎样？他要做帅气的。那狼一下，来三二一。你来一下，三二一。我来哦，三二。是不是模特？多久没染了？嗯，两年。所以两年前有漂过。有。那你有期待今天会变什么样子吗？交给你。有有有，我们今天有非常多就是厉害的事。趋势应该这样讲，他会先从服装开始，像是你们知道的法国时装周、英国时装周，服装开始之后呢，他就会开始延伸到彩妆，彩妆开始之后呢，就会延伸到发型。但这是在过去，但因为现在的发型设计师都太厉害了，而且现在社群媒体的发达，所以大家不太需要再等待杂志啊、报纸啊，还是一些媒体报道。我们现在社群媒体上面，我们马上就可以看到很多关于趋势的资讯，所以现在几乎都是同步做的，就是我们会利用剪裁的逻辑，或者是卷纹的比例配置。颜色的一个安排，然后去表达一个所谓的趋势。那像我们这次做的趋势啊，我们是有环保、永续、再生的概念去发表这一季的趋势发型。那只是说我们把这样子的一个意识形态的议题展现在我们的专业上，所以你会看到我们今天全部的设计师通都是清一色白色，因为我们想要给大家一个 so pure 的那种感觉。上班空闲找人聊天。阿姨，你知道为什么阿姨不吃辣吗？那你吃辣吗？那你不怕有遗憾？哎呀，那年轻。我去找。你知道为什么阿姨卖的东西都卖不出去吗？哇，你都不动脑，你要动脑，不然到时候人家说漂亮的女生都没脑袋。他觉得他自己真的是漂亮的女生，所以他很努力。因为大家怕阿姨卖的东西会以假乱真。好皮贱。上班空闲找同事聊天。你知道为什么阿姨不敢去运动吗？为什么？啊？啊，我有运动，因为她怕留下遗憾。店长，你知道为什么阿姨的手机不见不能报警吗？因为阿姨手机用偷的。阿姨是可疑人物，啊？什么东西啊？可疑人物，爸爸，为什么模范生总是被绑架？总是被绑架，为什么？因为他总是保持好榜样。你在想什么？去剪头发。